哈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我的视频，我是你们的韩风啊。那么现在的时间是这个凌晨的12点19分。你们知道我们为什么现在在这边站着吗？因为我们等会要去拍一个十分牛逼的视频，是一期挑战视频。旁边的是我老弟，大家好。然后呢，你们可以看到我们那边啊，对，就是在前方，那边都是黑的。那边就是我们的目的地。现在的话，我就是在我家楼顶，看我们要到那边去做一个挑战。就最近这个隐秘的世界非常的火，我们要放里面的这个 BGM， 俗称这个阴间 BGM。我们来看看，我们能不能坚持下来？好吧，会不会发生一些有趣的事情？那我们就先冲吧。好的，观众朋友们，我们现在的话就是已经来到了这个不知道什么地方，但是我们这旁边非常的阴森恐怖，而且没有一个人，而且是半夜，你知道吗？对，我操，看啊，这个地方，我的天，闪光灯，真的恐怖好吗，兄弟们？我已经开始有一些阴影了，兄弟们。不过我们这个挑战还是得继续，我们找一个就是类似于草丛然后。没有任何人的地方，然后来给大家放我们这个音乐，好不好？我真的不知道我家旁边居然有这么一个废弃的大楼，而且怪恐怖的，你知道吗？这个里面哇，真的黑，好不好？而且这个有股凉风，你知道吗？凉风，有一股凉风在这边吹，有点惊悚，怪恐怖的，好吧？太难受了，我的天哪！哇，乡村小道嘛，这里。哇，这个蛤蟆有点多呀。这边要看一下啊，这边要看一下路。哎呦，我的天哪！啊，小问题，快看着点路，好吧？然后我们就赶紧过去了。这地方好像是我们这边农民种的一些菜之类的。不过呢，我们这个挑战还是得继续。哎，我们就在这边吧，在这儿。好家伙，我们走了多远？这旁边也没有什么其他的地方了，但是还是有点像城市啊。不过这地方还算可以，我们就在这里开始我们的挑战。那么好的，我们现在的话就是已经找到了这个背景啊，然后呢旁边确实阴森恐怖的，所以说我们现在就放这个阴间音乐来。其实我不敢这么说，因为我怕得罪到这边的好兄弟们，你知道吗？就挺完蛋的。所以说我们就先开始，先来首小白船好不好啊？小白船响起来，手机音量我已经开到最大了啊。非常怪异的感觉，好吧。我操！旁边还有青蛙在叫，我的天哪！还好我们是2个人在这边，你知道吗？这一个人是真不敢过来，一个人不敢过来的。哎呦我操！不要害怕挑战，准备就是。有感觉到有点。别操！我操！怎么这么多蚊子呀？怎么都那么多公蚊子呀？哎，我操！干嘛？我操！里面突然来几个我操，就很吓人，你知道吗？我不敢看那个公寓，我操，太吓人了，真的，我不敢往那边看，太难受了。哎呦，好多蚊子啊！哎呦，蹲步。他的小白船终于没了，你知道吗？我们再找几个音乐啊，你们可以听见啊，这个声音挺大的。你到底要听几首啊？我赶快走啊！啊！这才几秒呀，不要慌！原来还有那么多首呢！啊！别吧！不要慌！这里也挺多的。好怪异。什么？别看那儿！那一栋公寓不能看，之前我就被那吓到了。对，你要想想，我们这回还要回去。这个，就挺害怕的，你知道吗？公寓过来，我靠，看了一辆车，你知道吗？我也看到了。
啊，还有一个特别大的那个，就是推土车、推土机，好大而且那边楼是往后延伸的，你知道吗？哦，我们这边的树在抖动，你知道吗？这个就有点吓人了。就我感觉小白船它是最恐怖的，其他的音乐都没有什么恐怖的地方，你知道吗？我觉得我们应该整点恐怖的音乐。其实我也收藏了非常多的恐怖音乐，好吧？别，我操！你还有这首歌啊？怎么样？怎么样啊？讲话，不能停，这话不能停，真的不能停，一停下来就瘆人，好吧？你别碰我，我知道是你碰的，是不是你碰的？我没有碰你，就你碰，我没有碰。哎呦，腿麻了！你别走，蹲下来，看那边，那栋楼就有点瘆人了，你知道吗？一身恐怖，所以说我们一直都不敢看那边，有点阴间，怎么回事？我们此处应该放一首《好运来》，整点阳间的东西，造起来，兄弟们！好运来，祝你好运来，好运来了心似海。我们安安静静再挑战一首小白船，兄弟们，你们不给个3年吗？不给个3年就说不过去了，你知道吗？大家把害怕打在公屏上。桂花茶吗？桂花树，桂花树。啊，兄弟们，我们终于挑战完了，就感觉这个是心里在作怪，你知道吗？不过一个人在这边的话，就挺难受的。然后呢，让我们两个最害怕的不是这片田野，也不是这个歌曲，主要是那栋楼。我觉得有点阴森恐怖啊！如果这期视频点赞破1万，我们就探索那栋楼，好不好？1万太少了。那么如果你喜欢我们视频的话，记得长按大拇指，一键3连。我是韩风，这是我老弟，我们下期再见，大家拜拜。走吧。兄弟们，我这边好像被划了痕子，你知道吗？哎，他怎么对不上焦呀？兄弟们，我这边好像被划了很多痕子，你知道吗？挺憋屈的。